有你在就不害怕了。其实也没有这么可怕，对不对？嗯。那能吗？我林之孝要跟顾魏共度一生，白头偕老。嗯，白头偕老。也要走过去这座桥。那还是别死了。呸呸呸呸呸！我们要活着走过这座桥。恭喜你，为我们的幸福未来又上了一道保险。